跟我们分享一下处理前、处理中、处理后的感觉。处理前就觉得真的到处都有一些地方是微微的发胀，那处理中的时候真的是痛不欲生。痛不欲生。对，可是因为我觉得每一个人他来按摩的需求是不一样的，像我们是那种觉得不舒服了才会想要去按摩，所以其实像我自己的话，我追求的是按的过程不重要，然后我会想要按完了之后我得到一种舒服的感觉。有时候去找外面的按摩什么的，就是按的过程舒服，但是按完就是跟全部出去的一样，就是出去的就没有了。其实因为你们找错了处理方式，你们的筋骨其实都已经连在一起了，所以你们去用放松的方式，当然就没办法解决你们的问题。我们常说就是找对问题，然后再解决对问题，才可以越来越进步。